这是黑格的讯号，摇饵拖放的。这是大红槽的讯号，吞饵后直接爆冲。这是石斑的讯号，吞饵后停在原地。这部影片我会教你们遇到这3种鱼的开枪时机，还会把我这几年在北地摸索出来的潜打诀窍告诉你，还有绑钩、咬铅配置、绑电车节，我推荐的北地钓鱼潮水。你想问的、想看的，这集通通都有。如果你是新手或者你钓不到鱼，看这集就对了。今天一边钓，然后一边讲，跟大家复习一下，钓潜打的诀窍。潮水怎么选？干潮或满潮前后2小时，流水最缓。日出前1小时到日出后2小时，小鱼少。跟大家科普一下，其实我蛮喜欢在今天这种潮水钓鱼的。今天这种潮水呢，是在大概8点的时候干潮。鱼通常大家都说鱼比较在一田之内比较有活性的时候是在早晨黄昏的时候，大家应该都有听说吧？打补光的时候不会有什么小鱼，这是第一点，早上钓鱼的好处。然后第二点，接下来再讲干潮。其实对潜打来说我觉得干潮是一个很好的钓鱼时机。以中部台中港北堤这个地方来讲，它的水位最高的时间跟水位最低的时间大概都是差大概3到5公尺，所以你如果在水位比较低的时候钓鱼的话，鱼群是最集中的。那这也是为什么我喜欢在干潮的时候来钓鱼，主要就是钓起来会很有效率，鱼群比较集中。我喜欢一大早的干潮，其实就是因为鱼会比较集中，又比较没小鱼场。补充一下，满潮其实也不错，但就因为满潮水会变很深，所以饵需要下沉很久。如果是想挑战北堤南面的人，满潮或干潮前后流比较慢，你会比较好钓。北面比较没差，因为北面本来流就很慢。钓竿与卷线器，5到7尺筏竿配直径12公分以上牛车轮或潜打轮。5到7尺筏竿强又轻，直径12公分以上牛车轮或潜打轮，是因为收线快很多。钓组配置与绑法：绑钩、电车节，1.5号母线加6号卡梦子线加夜光珠。南面3到5号铅诱钩，北面1到3号铅诱钩。我都用6号的。应该大家都会绑了吧？不会绑的话，赶快去复习一下。结打好之后，就抓着母线跟子线拉紧就好。然后用止血钳分别催紧母线跟子线打结后多出来的线头。白话来讲就是一手拉子线本体，另一手拿止血钳夹住子线打结后的线头催紧。然后我习惯会用夜光珠。夜光珠就看个人，有的人喜欢，有的人不喜欢。然后看，因为我今天一开始是打算去北面钓，所以我先用这个3号的钩子就好。这边绕6到8圈就可以了。
用手拉紧后，可用止血钳催紧。咬钳配置，重点：一、慢慢加咬钳，调整到钓组能缓缓下沉就好，不然沉太快鱼吃不到。二、咬钳分散加，加在同一个点鱼会不敢吃。三、靠近钩子的地方咬钳一定要越轻，钓组下水才会自然。范例：第一颗1臂，加在绑钩子多余的支线，而如果无法顺利下沉，第二颗2臂，加在钩子上方10到20公分处，而如果还是无法顺利下沉，第三颗3臂，加在第一颗咬钳上方10到20公分处，以此推类，加到可以让饵慢慢下沉就好。如果忘记带1臂咬钳，从2臂开始加也是可以的哦，跳号也可以，自己灵活运用吧。然后加咬钳，因为在春天跟夏天的时候，北面的流其实很缓，不需要用到太多咬钳，所以我一开始先用个2臂加3臂好了。钩子下面这个、这个是2臂，然后这颗是大约3臂吧。钓组就长这样，就这么简单。2个咬钳、直线，然后钩子、夜光珠，就这样完成。北地的北面一开始建议先这样配，下沉不了再加咬钳。北地的南面一开始建议先这样配，下沉不了再加咬钳。虾子体型与钩法，小拇指长的就好，大鱼、小鱼都会吃。拿这种，用这种尾指下来钓，跟小拇指的长度差不多长。好，然后钩头。实际操作，加钳的依据。现在没什么流，只不过风会把线吹到歪歪的，然后导致你饵下沉的速度会变很慢。这种时候就可以考虑要不要加咬钳。其实有时候加咬钳啊，不是因为流大，是因为风大。你不管是流大还是风大，我觉得你只要能想办法让你的饵慢慢的下沉，鱼就会吃。就是现在这个样子，还不错。风不会影响我的饵太多，我的也在缓慢的下沉。饵沉到底了之后要做什么？收紧制线，每隔5秒，轻轻抬竿，轻轻放下。觉得没鱼咬就收起来，重新下竿或换点。我感觉我的饵已经沉到底了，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现在的制线它变得非常的歪，然后我的竿尾是平的，然后我现在如果扬竿，竿尾其实是不会有什么很明显的变弯的动作，这时候你们就需要把这个收一点点制线，然后这样提竿，有没有看得到竿尾有变弯吧？不收制线就抬竿，虾子只会躺在水底，没办法跳起来哦。要自己找到底在哪边，然后把线绷紧，然后上下抬竿，这样看看。鱼讯：小石狗公，小石斑。讯号：1、饵突然停止下沉；2、在下沉过程突然有个大讯号就停止下沉。以上状况抬竿就会感觉有鱼含着饵不放。看看我的竿尾，很明显吧？这时候抬竿，感觉有重量就可以直接开枪了。鱼讯：大石斑。讯号：1、饵沉到底后，往上抬时感觉非常重，有鱼大力挣扎，而且不会放开饵。2、下沉过程中直接大凹，然后鱼停在原地。3、饵沉到底，往上抬竿朗虾时直接大凹，一直往下钻。
如果遇到大凹一直往下钻的，捏着前打轮撑住就对了。来，应该就是他。像这种吞耳停在原地的，收好支线慢慢开枪就好，不用急。就是他，就是他。如果被鱼欺负断线了，要赶快再次下竿，石斑有机会再次吃饵，因为影片中这只就是断线后下竿又咬的。鱼讯：红槽，下沉到一半，一重重咬一下，前打轮突然转超快一直出现；二完全没讯号，前打轮就突然转超快一直出现。遇到这种就是直接捏住轮子，不用开枪，因为鱼比你凶，他已经先开枪了。鱼讯：黑格，下沉到一半，一重重咬一下，前打轮突然转超快一直出现，通常是大黑格；二轻轻咬一下，刀着而走，放开，又轻轻刀而走，通常是小黑格。这是小黑格的讯号。拖放的。这时候要有耐心，开枪时机就是等到没讯号时抬竿，感觉到鱼含遮饵或是大凹，大凹的瞬间就开枪。另一种开枪时机，需要等到鱼稳定的拖着饵再游动，不再放开饵再开枪。你学会了吗？感谢看到最后的各位。如果觉得我教的不错，别忘了给我个赞，并且订阅我。这集真的花了我非常多的时间制作。希望能帮助到新手或者钓不到鱼的人。我们下集见。